喜欢的歌，静静的听；喜欢的人，远远的看。我没想到的是，那个人会在17岁的某天突然降临。很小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这个世界容不得我好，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我叫黎巴拉，黎明的黎，巴拉巴拉的巴拉。我可以泡你，但你得答应我个条件。我爱雪姨，我爱雪姨。不管你用什么手段，我要她身败名裂。不喜欢她，为什么要招惹她？你是喜欢雪姨了是吧？你有病啊！她做什么？她自己知道。走了，要走了，要走了，要走了。你走了还会回来吗？你想要的，我都会给你，我只是需要点时间。你想要的，黎巴拉给不了你，只有我可以。我是沙漠，沙漠黎巴拉。我喜欢一个女生很久了，就像她根本就没有爱过我。你这么做真的值得吗？爱对了是爱情，爱错了是青春。我们都是当年那场青春灾难的受害者。一样也是同案犯。发现我没那么狠，谁的错谁买单。这几张卡已经都刷爆了，你先替我把它们还清吧。你变了。这个东西逃是逃不掉的。其实你对很多人来说都挺特别的，对我来说也是。从他来家的第一天起我就看出来了，他喜欢你。我不会放弃，我会等你的。你也应该向前看看了。你呢？别走。张扬说的对，你就是个小孩子。别他妈一直说张扬。我常常在思索我们的青春，它真是一个奇形怪状的玩意儿。开始，结束，再开始，再结束。人生就是这样的，我们都将背负着各自的灾难和幸福往前走，不回头。18岁的那一年，我见过一颗流星，它悄悄对我说，在感情的世界没有永远。我心爱的男孩，他就陪在我身边，轻轻吻着我的脸，说爱我永远不会变。没有人能告诉我永远啊到底有多远，我们不再相信
手掌，眼睛望不到，流水滴不成，过去过不去，明天不会远。该如何告诉你啊，我的爱人我没有忘记，十八岁的那颗流星吻过我的耳。